大汗日。迎着朝霞，披着星辰，城市下你是忙碌的人，为美好生活默默耕耘，用勤劳的双手送走贫困，洒下多少汗水，留下无数伤痕，奋斗进取，执着自信，最美劳动人，最美劳动人。又把水给补上。这猴哥们梯子能滑不？过扶梯了吧？哎，等等，给你过去扶一下，你掰着梯子就倒了。精神最美劳动人，满腔的热忱，肩负着责任。时代楷模，工匠精神最美劳动人。扶着吧，这活干完了，现在我们收尾了。后哥把这木头扛车上去，我们把卫生打扫。所有的木都往车上装，就完事了。那箱是人家的啊，就完事了。看，完事儿喽。这个我们上午的工程干完了，收工。